1, 2, 3, 4. I don't have enough candies, but I have very delicious chips. Okay. Yeah, this is a Japanese chips, and this is a Korean candies, and it's a chocolate. Alright, thank you. YouTube? Yes, YouTube. Yeah, you're gonna be on my YouTube video. Oh. Hello, my name is Joseph. What's your YouTube channel? Okay, this is mine, but I speak all the Chinese, so. Oh, but I used to take Chinese. 16,000 subscribers. What the heck? No. YouTuber in real life. Okay, I promise I will. I'm gonna subscribe now. Thank you, but I will include you guys in my next weekly vlog. Okay. Yes, please. Yeah. Bye. Yeah. Bye. 我好像都有点嘲笑我自己，我去西雅图就这么几天，看我的箱子。 飞机晚点，我刚刚装上飞机，等到下午就大概下午就12点钟，是我这边的半夜3点了。是要回国了，拎这么多行李？就是的，你看我都是 international arrives， 是每天早上吃的吗？看唐老师家的燕窝，来到唐老师家，感觉人都变美了。 啥味道？就是银耳味。嗯，这个好。拿这个和面。和吧，和完你自己一个人吃。<笑>是因为有你们两个女的，所以给他这个和。哇，给你舍不清楚，大大的。是这样的地儿吗？对，可以的。 切这样的还挺爽的，咯吱咯吱的。这是什么情况？这是垃圾。啊，那是垃圾。<笑>为什么要一碗一碗的？因为你的薄呀，我回头让它厚。这还薄啊！天哪，直接这样吃。 Magic。 我在怀疑你能不能吃这么多。 第一天，第二天，正儿八经才出来。你这会儿已经下午3点，去哪儿？去梦？去梦？<笑>不是去河边吗？去湖边吗？可以啊，就是会路过。唐老师带路就可以了，在湖中间。 我们终于来到了梦寐以求的商场。看一下陪女士逛商场的男士的人的样子。啊，我的已经打烂了。西雅图欢迎你。哎。当别人问我们早餐是去那个德国小镇吃猪肘子还是吃牛肉面？牛肉面，牛肉面，牛肉面。我们的选择肯定是牛肉面。小麦郎，谢谢。 哇！哦，是戴着的，脚脖子咋了？乔麦伦不是戴帽，又了。乔麦伦。哦。我要吐，这口太短了。
怎么样？来到这个小镇，这会儿找喝的。我们大概坐了两个多小时的车，滴水未进，一个一个都快渴死了。大肠自身，白水炖吊子。那我们就在这儿，等着。不知道。哎，你看放到这块，又显得我们的脸好大，我们俩的脸好大。你看我们头皮脸好奇怪，要不你俩坐外面好看他们的头皮是不是？哎，对了，开始。这儿去哪？去那个角。风好大。哎，这还是救命啊！来，我要点这个啊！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你妈是吃榴莲面的。这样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我也是这样。那我的。快点，先点。哎呀，你看，再念。我也需要拉一下。准备。哎。点。是不是红烧肉？是不是糖醋排骨？他们想来找办法。太高了，低一点。看刘志航。被挖这个车走。拜拜。能赶过来吗？能。哎，有事有事，我来上来吧。拜拜。拜拜。我的皮。这是咋了？这是咋了？这咋还不起呢？10点。嗯，一个人这么去说话，嗯，好恐怖呢。然后以后笑死我。我们在《超女少年》，我们在这卡通，你为什么都没说呢？太讨厌。我挺不动。你后上了，我给你背。我说我们在，然后我们三个一起，我们几个一起喊下图。啊。喊吗？我得给客气一点。没有，就你这样说出来就不用大声嘛。啊，好，可以了。我们在西雅图。